Hello， 各位小伙伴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来老 P 哥，咱们又见面了。今天保养一张讯景的6800XT，同城粉丝兄弟亲自送过来的。保养开始之前，兄弟们看一下测试之前的表现。0XT保养前测试，30秒，热点直接破100，压力测试跑不了，直接弹出来。没保养之前呢 ，P 哥还发现了一个问题，它这个挡片不是个原装的，应该是3个 DP 接口的。它这个挡片是2个 HDMI， 然后2个 DP。它正常来说，这个也是 DP 接口。它是个 HDMI 的，这个咱们先不管。本期视频 A 卡 P 哥还是非常推荐用混凝味的 PDM7950相片面。接下来跟随 P 哥镜头，咱们一起为显卡做一个深度的清理以及大保养，看一下 P 哥把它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热点温度能下到一个多少度。好，各位小伙伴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6800XT显卡已经打开了，可以看一下热点温度高的原因，就是因为里面的硅脂失效了啊，已经干透了，所以说没有任何导热性了。没有导热系数的话，它这个核心热点温度就会很高。风扇是没有异响的，只是有这个浮灰。这个风扇咱们等一下用清洁泥简单的清理一下就行了。然后 PCB 板跟这个散热器外壳，咱们做一个深度的清理。接下来跟随 P 哥镜头，咱们一起整备。
好，兄弟们，咱们本期视频这张讯景的6800XT经过 P哥的整备保养之后，目前的话也是正在上机跑测试。可以看一下，现在烤机11分钟，最高温度72度、73度，热点温度呢也从之前的烤机1分钟不到，直接飙到100多度，也是下降到了一个89度，压力测通过率99.4%。这个 A 卡的热点温度都是偏高，P哥还是非常建议上这个霍尼韦尔的 PDM7950摄面片，风扇转速只有26%。如果说咱们拉转速的情况下，拉到40%，这两个温度还会再往下降。它这个风扇设计太保守了，这个73度它的自动温控只有26%，风扇转速这是870多转，压力测通过率20轮也是到了一个99.4%。整张显卡也是给咱们这位粉丝兄弟圆满的完成任务。好，兄弟们，咱们老规矩，显卡整备保养完成之后，亲手指保套给咱们同城的这位粉丝兄弟安排上。缺失的这2颗挡边螺丝 ，P哥也是全部都给他补齐了，还有后背板的这些螺丝全部都已经补齐，标签还原。显卡整备保养就找 P哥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